走，我带你去看病，走。走啊，走走走。咳嗽都好几天没好了，现在是哪里？身上痛还是哪里？头疼。我带你去中国诊所看一下，这边开了一个新的中国人诊所，我带你去看一下。你们现在这边，比如说有些什么一些什么检测啊，什么东西？我们目前的话，我们包含了以下方面的话，就是说有临床化学、临床免疫学、临床微生物学、血液形态学，还有病理诊断学方面。除了大家所熟知的，疟疾、HIV 检测方面。疟疾、艾滋病，对，是吧？对，除了大家所熟悉的这些检测之外呢，我们还有血常规、尿常规、大便常规、肝功能、肾功能、甲状腺功能、血糖、血脂，然后还有心肌酶谱，然后还有轮状病毒、甲肝、乙肝、丙肝等等数百项检验检测。哇，这么多，那就跟国内没什么差别了。对，是吧？我们不但有国产的设备，还有来自于德国西门子、法国的生物梅里埃、美国的赛默菲斯尔这些检验检测设备。哇，那很齐全啊。对，非常齐全。那我们中国人如果在这看病就很方便了啊！大家很多人现在就是说，因为语言不通，确实包括我的话，你叫我去医院看病的话，我觉得有点不方便。对，是的，我们在整个这个疾病的治疗过程中，我们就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就是诊断方面的角色。除了就是说你感觉到生病之外，有什么身体不舒服啊，或者是到了一定年龄，特别是40岁、50岁这样一个年龄，我们也比较建议每年做一次体检，对，全面的检测，这样能够预防很多不必要的疾病。特别是女士的话，有 CA、CA 12-5、CA 15-3。甲胎蛋白这些检验检测能够进行一个肿瘤标志物的筛查，这非常重要。就是等于说，比如说像我们华人华侨的话，其实包括我，还有包括很多同胞，他们每一年或者说一般很多人2年或者1年过后回去，其实大家都挺注重的，大家都想做一个全面体检，就等于说现在如果我是不回国的情况下，也可以做一个全面体检，是吧？对。那就很方便了。我们是目前这边最全面的一个检验检测机构。我觉得你们给这边的华人华侨带来很多很多的便利。当然，我们只是刚开始，然后的话，我们接下来呢会以最高的这种标准。更好的服务态度，去给我们的广大患者提供一个就是说及时、准确、有效的检验检测报告。那你们这边现在目前是中国医生还是比如说当地的医生呢？这边的话，我目前是雇的当地的医生。当地的医生，对，但是他们都有比较丰富的临床诊断经验哈。对。药方面，我们用的是我们中国的还是国外的呢？药的话，我们有印度的、英国的、德国的，这些都有。就进口的吧？对，可以带您去药房那边看。好，走。那什么时候结果能出来？20分钟。20分钟，那挺快的。他刚才测的是艾滋吗？对 ，HIV。如果他真是有发烧的这种症状的话，就是可以做一个血常规。你像比如说降血压药，我们有5个门类的这种降血压药，有涵盖着20-30种不同的药吧。然后的话，你像比如说利尿剂，贝塔受体拮抗剂、钙风苷阻滞剂、血管紧张素转化酶抑制剂、血管紧张素2受体拮抗剂，这种不同类型的降血压药我们都有。像这些药都是治些什么的？比如说感冒咳嗽啊，降血压的，就是基本都涵盖了，是吧？基本上都涵盖了。像比如说各种类型的，就是说像这是疟疾药、疟疾药，然后镇痛药、抗生素类的药、胃溃疡，这下面的话就是膳食补充剂，就是一些保养品，对，是吧？然后像你这边现在是就是接门诊治疗，然后检测、开药以外，比如说像国内，比如说这是全西医的，还是说有涵盖中医呢？西医的。西医。对，然后的话就是说我们这边还是主要是
想为广大华人朋友、华人同胞提供一个便利性和便捷性。我在这里嘛，可以就是说翻译一下，帮助他们解读一下，就是说报告这些。另外的话，我们还有就是说两剂疫苗，比如说被狗咬，我知道狂犬病。猫咬的，狂犬病疫苗、乙肝疫苗，还有破伤风针，我们都有。这些门诊治疗是当时比如说治了就走，还是说有涵盖什么挂瓶啊，什么可以在这住啊，什么东西？我们可以挂瓶，晚上没有啊。对，考虑到安全的这种因素。那是他3天前去当地的医院测了，他们说马来利亚，但是3天后还是这样子，他还是咳嗽、头疼，然后这里疼，没治好。你还在咳嗽吗？还在咳。你看一下有什么药？他之前打了2天针在当地医院，因为他掉水嘛，再换点药。我看他一直没好，因为他是我请过来做饭的。然后这几天一直不舒服，没叫他工作，一直在休息。这是中国人过来开的诊所，在你们当地看不好，我就带你来这边看一看。这个位置就在这边的中心医院的对面。同胞如果语言不通的可以过来看一下。那我就先走了哈，好，拜拜。